响、肿、凉、僵、卡、疼。膝关节的症状最常见的无外乎这6种，究竟哪一种是最需要高度重视的呢？那么今天我来完整的给大家梳理一下，你一听就能明白下一步该怎么做了。这6种情况里，疼是最严重也是最复杂的，我们放到最后去说。我们先讲讲响。往前踢的时候，我这儿会有一个摩擦的那个弹响是吧？很多患者找到我们说，我的膝盖下楼梯有咔嗒咔嗒的响，这其实是关节磨损的声音，也是软骨损伤和半月板损伤的早期表现。健康的膝关节在运动过程中应该是顺滑、无声无感的。假如你用手摸着膝盖，在伸直弯曲的时候，感觉里面特别不光滑，有像碎渣子在里面磨一样，这就代表说髌骨内的软骨已经不光滑了。尤其很多老年人就会出现这种情况。如果你在平时蹲起的时候出现明显的持续性的弹响，并伴随摩擦感，那就需要引起重视了，需要去诊断一下到底是什么原因。我们自己可以做的就是尽量的减少蹲起动作，不要爬山，因为这很可能是髌骨软化或者髌骨关节炎。第2种情况是肿。膝关节出现肿胀一般分为这2种，一种是急性扭伤导致的炎症。如果你出现了明显的肿胀，应该立即遵循 PLICE 原则，也就是保护、休息、冰敷、加压、抬高缓肢。另外一种是慢性的肿胀，因为炎症造成了滑液增加，这可能也是软骨损伤的信号。第3种情况是凉。很多人认为凉和血液循环差有关，是关节退化的早期表现，比较轻，但其实并不是这样。我们的膝关节很特殊，它的血供本身就比较少，所以如果它感觉到凉或者对寒冷很敏感，其实是跟慢性的炎症有关。单纯膝盖的扭伤或者软骨损伤一般不会觉得凉，只有多年的慢性退行性关节炎才会觉得凉，甚至有些人夏天还要穿一个护膝，因为他非常怕风。以上这3种早期表现，如果没有得到及时的处理，就会进入到下一个阶段僵。这可能很难理解，就是僵为什么比肿还要严重呢？当膝关节刚出现问题的时候，会用响和肿来提示我们，但如果问题长期得不到处理，那身体就会自主去应对这些疼痛和炎症，降低关节的活动度。就比如说，有些人早起就会感觉到沉僵。第5种是卡。这是关节机械性卡顿的典型信号。膝关节伸直或者弯曲的时候，感觉像有什么东西别住了，这个时候可能已经出现了髌骨关节紊乱、半月板撕裂或者是关节游离体。最后说说疼。疼按轻到重可以分为这4种情况，大家可以对照看看自己是哪一种。最轻微的呢是酸疼，比如我们爬完山、爬完楼梯，感觉膝盖里面酸酸的，大多数是肌肉肌腱的疼痛，伴随一些炎症。再重点是胀疼，摸上去膝盖鼓鼓的，走路时感觉里面沉甸甸的，这是有炎症和积液了。再进一步是刺痛，像针扎一样一下一下，这说明有明确的组织损伤，比如说韧带拉伤、半月板撕裂。那么最严重的是牵扯痛、串着疼，膝盖疼还带着小腿、大腿一起疼，这说明我们的问题可能已经不只是膝盖本身的问题了，而是伴随有神经损伤的症状。以上给大家讲了膝关节常见的6种症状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。如果你的疼痛是反复剧烈，并且伴随着以上讲的这几种症状，那么就需要去找专业的康复机构进行康复治疗了。